母亲的背脊弯弯步履蹒跚，突如袭来感伤涌上心田，儿时的笑容永不怕艰难，像棵大树一样守护家园。母亲的眼泪纠结在可爱的脸，突如其来感伤像孩子般，岁月将它逐渐慢慢变小，永远不变依然美食桌满。孩子的钱到底够不够？孩子，你什么时候回来？妈妈买很多菜带回去，还有一些的蜂蜜。孩子，你开车要小心开。孩子，你放心，妈妈很好。心不倦了，赶快回家吧，装潢已经做好啦。母亲的背弯弯步履蹒跚，钟儿说嗨。